县泰雅之声合唱团八号来到新加坡举办音乐会，以悠扬富层次感的歌声唱出泰雅族的原名历史文化。驻新加坡代表梁国兴也到场支持，并赞扬泰雅之声的展演，让世界听见台湾，也为泰雅族争光。合唱它具有抚慰跟净化人心、促进社会祥和的强大的社会的功能，让我们聆听美声天籁，尽情地徜徉在真挚隽永的旋律之中。另外，泰雅之声合唱团也在不久前参加新加坡歌韵东方国际合唱节，分别在混声组、室内合唱组以及民谣组赛事中勇夺三面金牌，出色的成绩也让独特的宝岛音乐再次跃上国际舞台。来到了新加坡，参加了这次的这个亚太地区的国际合唱比赛。那在这比赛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也带来了我们台湾原住民的歌谣，包括我们泰雅族以及布农族的歌谣来到这边，希望能够透过音乐文化，能够跟这边当地的新南向的国家做一些的交流。团长陈志明表示，出国实践梦想虽然辛苦，但能借此让更多海外的朋友欣赏到原住民的歌声，进而认识原民文化，相信也有利于和新南向国家的多元交流。